Hello， 大家好，好久不见。这几年因为疫情的关系，已经好久没有出国了。最近刚好有事情要去泰国一趟，那借着这个机会，就跟大家分享一下我这次搭乘的航空公司。之前我去泰国的习惯是搭乘长荣航空，但因为疫情的关系，各家航空都纷纷涨价了。当时长荣一张经济舱来回票价约在14000块左右，这个价格跟星宇航空几乎是差不多的。再加上对星宇这家新公司的好奇心，所以我最后是选择买了星宇航空的机票。这次我买到的是经济舱的超值票，飞机的型号是 A330-900neo。每个人都有7公斤的随身行李，加上30公斤的托运行李。原本以为这个重量已经非常够用了，殊不知家人超级会买。回程的时候，我的行李箱已经到了29公斤，还被贴上了没有看过的超重贴纸哦。我出发的时间大约是在8月中，那时候台湾的政策还是3+4的隔离政策。到了机场几乎是没有什么人，整个出境大厅只有我们一般航空在 check in， 免税商店也没开几家，所以简单逛了一下就到登机室休息，准备登机咯。登机后第一个感觉就是很新，讲夸张一点，似乎有种全新内装的味道。座位的部分大小适中，脚的空间还蛮足够的。前面除了一张桌子，还有额外的一个架子，可以放杯水跟手机、平板等等东西。下方另外有提供插座跟 Type-C 的充电接头，对身边有很多台3C 产品的人非常友善。介绍完座位，接下来应该就是大家最关注的多媒体萤幕啦。星宇经济舱提供的萤幕是13.3寸触控式萤幕，跟过去的萤幕相比大了很多，看起来非常舒服。里面的功能包括电影、电视节目、游戏、音乐等休闲娱乐功能。另外，服务灯跟阅读灯也都整合到系统内。这边想吐槽一下哦。里面那个电影真的好像蛮旧的，希望下次在搭乘的时候可以看到更新的电影。其中比较惊艳到我的功能有2点，首先是这台多媒体萤幕居然可以连蓝牙耳机，相信这个功能是过去大家梦寐以求的。虽然都已经2022年了，这个功能好像也没有什么特别的，但实际体验下来还是觉得非常不错。终于可以摆脱过去那种线拉来拉去，而且音质还蛮糟糕的耳机。另一点就是这台飞机支援 WiFi 使用，没错，经过了这么多年，终于能实现在飞机上上网的梦想啦。使用方法是开 WiFi， 然后连上这个网路，再开启浏览器就会到方案画面，再选择你要使用的方案就可以啦。不过大家也不用太开心哦，这项服务并不是完全免费的，免费的方案只有前10M 的传输额度，再多就要付钱了。另外，想使用这个服务前，记得把那些吃流量的 App 都关掉，不然大概就会跟我一样，用几秒就结束了。接下来就到了吃饭时间啦。菜单上有胡同烧肉的台湾猪五花冻和南洋拉萨面，我点了猪五花冻，随附的有标准的面包、沙拉、水果跟饮料，以及一杯冰淇淋。首先，餐具都是金属的增加了一些用餐的质感，又兼顾环保。主食的部分，我个人觉得中规中矩，不难吃，但也没有觉得特别美味。面包没有附奶油，但本身是有调味过的，单吃起来有一股好像是洋葱的香味。比起主食，我反而比较喜欢这个面包。
冰淇淋是卷尾家的铁观音可可碎片，吃起来口味浓郁偏甜。虽然平时没有吃冰淇淋的习惯，但这个的确还蛮合我口味的。其他的部分就是一般的沙拉跟水果咯。星宇这家航空公司在2020年首航，在所有旅游活动都停摆的这2年，一路撑到现在，真的挺不容易的。这次有机会可以搭到星宇航空，内心也是蛮高兴的。除了坐到新的飞机之外，其他各方面也都很用心，尤其是在服务的部分，不得不提一下。我们到回国在台湾取行李时，星宇还有派一位人员在现场协助，这个服务是第一次碰到，真的十分贴心，让人有一种宾至如归的感觉。下次有机会出国时，我想我应该还会再选择星宇航空吧。以上是我这次搭乘星宇航空的体验分享，有什么问题也欢迎大家在下面留言讨论。谢谢大家，我们下次再见，拜。